最近一个重大的新闻在全球的创作圈引发了热烈讨论 ，TikTok 可能在美国即将被禁。这个消息像是一个深水炸弹，让无数的创作者都在反思自己的未来在哪里。尽管禁令还没有最终落地，但仅仅是这样的可能性，已经让很多 TikTok 上面的创作者感到焦虑还有不安了。当我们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不仅仅是针对 TikTok 上面的创作者，而是所有平台创作者都会面临的共同挑战。如果说你把你整个的创作事业都寄托于某个单一的平台上面，那么任何平台上面的政策性调整，或者是任何突发的事件发生了，都有可能随时让你的努力化为乌有。想象一下，如果有一天 YouTube 演算法它改变了规则，它不再推荐内容了，让你影片的点击率直线下降，你应该怎么办呢？如果你的观众留言说我怎么找不到你的影片了，你的影响力会受到怎样的影响呢？更糟糕的就是你的平台因为不可抗力而停止服务了，那么你的观众还能够找到你吗？ How's Grayson 这频道主要分享关于 YouTube 频道云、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3部影片，需要记得订阅我频道。那这并不是社交媒体平台第一次遇到这样的风险，事实上平台限制或者是算法改变的例子比比皆是。在2019年的时候， TikTok 就在某些国家面临了短暂的被禁，让很多创作者都遭遇到了断层期。在2020年的时候， Instagram 它调整了它的平台演算法，让很多博主流量骤然下降，也非常大的影响到了他们获得收入。更不用说 YouTube 在这几年都会对它的演算法进行调整，让很多之前能够获得高流量的频道类型，他们内容不再受推荐了。这种现象不仅是警钟，更是给我们提醒，如果你把观众掌控的权利完全交给了社群平台，那么你的创作事业可能随时受到危机。那你可能已经慢慢开始意识到了这样的风险，意识到了这问题的严重性。你可能现在就想问，有什么样的解决方法吗？难道我们作为社群平台创作者对这样的情况都是无能为力的吗？当然不是的。想解决这个问题，答案很简单，就是拥有你自己观众的电子邮件名单。那电子邮件名单不仅仅是让你和观众联系的一个渠道，更是让你去摆脱社群平台的控制，去让你真正的能够掌握你创作的未来。当平台的规则改变的时候，或者是当算法不再青睐你频道的时候，这些你收集来的邮件名单是你稳定的观众资产。那为什么电子邮件名单如此的重要呢？首先就是完全的掌控权，这份邮件名单是专属于你的，平台是触及不到的，也是影响不到的。如果说任何事情发生到了平台上面，或者是发生到你的社群平台的账户上面，你有了这份邮件的名单，是能够让你快速的触及到你的观众的。你想要去重新开个社群平台账号，也是能够快速起号的。还有就是深度连接，你可以和你的粉丝和你的观众进行更加紧密、更加频繁的沟通，他们不再是只能够给你留言点赞，你是可以透过邮件的形式和他们进行双向沟通的。你有任何最新的消息都能够透过邮件的形式去告诉他们。第3点就是，当你有了一份邮件名单之后，它是能够给你带来稳定的收入来源的。无论说你想要去销售你的产品，你想要去销售你的课程，或者是你想要去建立你的会员，去进行品牌的合作，那电子邮件行销一直都是最高效的转化形式之一。还有点非常重要，那就是电子邮件名单它有长期有效的价值。只是说你在社群平台上面流量很少，但是你的邮件名单会是你的长期资产，能够为你的事业带来持续的价值。举个例子来说，假如我有1000个邮件的订阅者，那每当我有推广我的线上课程或者是其他商品的时候，即使说只有5%的转化率，也是能够为我提供稳定的收入来源的。那你如何开始建立起你的邮件名单呢？很多人一开始听到电子邮件营销会觉得非常复杂，很难操作，但实际上只需要掌握几个简单的步骤，你就能够快速的开始。首先第一步就是你需要选择一个工具。那如果说你想要去开始去收集到观众的邮件地址，你想要去开始进行邮件营销，那么选择一个适当的工具是非常有必要的。这里我推荐大家可以使用 Kit 这个工具。那这是一款它能够让你去免费使用的，同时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的邮件营销工具。我个人在使用之后觉得它非常适合于新手，同时当你积累到更多经
经验的时候，它也是能够帮助你进行更高阶的邮件营销的。Kit 它是能够帮助你去快速收集到观众的邮件名单，并且管理你的名单的。整体操作下来是比较简单的，并且是省时又高效的。第二个步骤就是需要去创建你的免费资源，你需要去设计一个名单磁铁。那这名单磁铁也是你用来吸引到观众来订阅你邮件名单资源。那比如说我的频道主要针对的观众都是 YouTube 的新手创作者，所以我就提供了 YouTube 新手成功宝典、YouTube 影片圣人清单等不同的免费资源。这些免费资源都是会帮助观众快速的去掌握某个技巧，或者是达成某个小目标的。你需要记住，如果说你想去透过免费资源来吸引到观众来订阅你的邮件名单，一定要是能够帮助他们快速的去解决某个问题，或者是快速的去达成某个目标的。那如果说你是影片剪辑类的频道，你就可以提供一些影片剪辑模板或者是画面的调色预设作为免费资源，去吸引到一些观众进入到你的邮件名单里面。第三个步骤就是设计表单页面。那你可以使用 Kit 去快速设计一个订阅的表单页面，你可以把这页面去放到你的 YouTube 影片的描述栏里面，去放到你影片的片尾画面里面。如果说你有其他的社群平台账号，比如说 Instagram， 你也可以把它放到你的 Instagram 的简介里面。接下来一个步骤就是你要去开始发有价值的内容。当观众进入到你的邮件名单之后，你不能够什么都不做。我建议大家每周都去发送给这些观众有价值的内容。比如说你可以分享一些你最近创作的心得，你有一些最近发生的事情，或者是你可以提供一些他们关心的技巧，比如说影片剪辑技巧，或者是网络串的技巧，甚至是你可以分享一下你最近成功的经历等等。那接下来一个步骤就是追踪并且优化。那你可以使用 Kit 里面的数据分析的功能，去分析一下每封邮件它的开信率还有点击率，去了解一下观众最喜欢的内容，从而呢进行进一步的优化。如果说你还不知道如何具体操作，这里我为大家设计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执行计划。首先第一天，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提供的链接去开始注册 Kit， 并且完成基本的设置。第二到第三天，你可以开始去设计一个免费的资源，去作为你的名单磁铁。你用这份名单磁铁去吸引到你针对的订阅者。那这份名单磁铁可以是 PDF 指南、模板、预设，又或者是一些迷你的课程等等。在第四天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去设置一个订阅表单了，并且加入到你的 YouTube 影片描述栏里面，然后一定要记得去给它加入一个行动呼吁，去让观众知道这是什么样的链接。在第五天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开始去撰写第一封的欢迎邮件了，让你观众能够感受到你的专业还有热情。在第六到第七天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去发布影片，然后在影片里面进行口头的呼吁，他们可以点开你的影片描述栏，然后找到这个链接，就能够领取你提供的免费资源了，并且你可以透过 Kit 后台来分析这样的转化率，它的效果如何。在1个月之后呢，你就有一个初步的邮件名单，同时呢，你有一个能够实际操作的邮件营销系统了，这为你未来的创造事业打造一个非常稳固的基础。那当观众进入到你邮件名单之后，你如何更加有效的和他们建立起联系呢？这边我提供给大家几个方法。那第一个方式呢，就是你可以举办一些互动的活动，比如说你可以透过邮件的形式来邀请他们做一些问卷调查，或者是你可以举办邮件名单里面的观众专属的直播活动，去回答他们的一些问题，又或者是你可以单独分享给他们一些你自己的创意点子，你近期有什么样的想法，这样是能够非常有效去提升他们的参与感的，同时也会让他们更加愿意去留在你的邮件名单里面。你可以测试不同的标题和邮件内容去来进行进一步的优化。你可以使用 Kit 的 A/B 测试，发送同一封邮件内容，然后用不同的标题去看一下哪个标题更吸引观众去开信。透过这样的策略，你就能够去持续的改进，去让更多人去打开你的信件，去看到里面内容。你也可以使用不同的标记来分类观众。那如果说你有提供不同的免费资源作为名单磁铁，然后这些名单磁铁都是适用于不同类型的观众的，那么在 Kit 里面呢，你是能够为不同的观众进行不同的标记的，这样呢就能够让你去发送针对性内容。那在我频道里面，我有提供一个免费资源，就是高效影片剪辑攻略。那当他们去领取这个免费资源的时候，我也为他们进行了标记，我也知道他们是感兴趣影片剪辑的，所以当我想要去分享一些影片剪辑的内容的时候呢，我就能够去单独发送给他们。那为了帮助更多创作者快速掌握这项技能，我专门设计了一个邮件营销入门工作坊，让每位创作者都能够轻松的建立起他
他们的邮件名单。在这次工作坊里面，你将学会如何从零开始吸引到你的第一批订阅者，设计一份高转化率的名单磁铁，撰写吸引眼球的邮件标题的内容，去达到高的开信率，设置自动化流程，打造持续运行的邮件销系统。那这次工作坊它是线上的直播，会在2025年的1月24日周五台北时间的晚上8点开始，直播地点会是 Zoom。当你报名成功之后呢，你就会收到专属的直播链接了。TikTok 倍增的可能性，它不仅是一个新闻，更是一个警告。你必须掌握你的观众资产，才能够真正持续的去发展你的创业事业。电子邮件名单是达到这一点的最佳工具。无论你的频道规模大小，现在都是开始收集邮件名单的最佳时机。不要等到危机来临的时候才开始，现在就立马行动。你可以参加我的工作坊，你会快速的掌握收集观众邮件名单、开展邮件营销的核心技巧。YouTube 平台在最近也发生了很多变化，你可以看这期影片了解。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想让这部影片点个赞，一定要记得订阅频道。那我们下期片见，拜拜。